7月17日，小彩旗晒英国大学毕业照，结束了6年的戏剧表演留学之旅。画面中，25岁的小彩旗卷发齐刘海，脸颊圆润，整个人略显成熟。小彩旗的留学生活充满真实与质朴。照片中，她素颜和淡妆，自然之美令人赞叹。她怀抱爱犬，笑容灿烂，展现了留学生活的简单快乐。虽然居住环境不奢华，但充满生活气息。回顾过去，小彩旗以春晚旋转4小时的舞蹈惊艳众人，但随后她选择挑战自我，踏入影视圈。尽管遇到诸多困难，她仍坚持追梦。留学之旅让她更加明确自己的方向，也让她在艺术道路上有了更深的造诣。如今，小彩旗学成归来，话剧舞台上的表现令人期待。她可能将以表演为主，舞蹈为辅，继续在艺术领域发光发热。25岁的她经历了成长的洗礼，变得更加成熟自信。与姨妈杨丽萍的深厚情谊，也让她在追梦路上更加坚定。最后，也祝小彩旗越来越优秀吧。